观众朋友，欢迎您回到娱乐漫谈。这个单元呢，替大家介绍一位坐落在旧金山22街的华藏寺的住持若慧大法师。若慧法师，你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周任女士您好，旧金山的观众大家好。我们今天来介绍一个非常特殊的事情，就是在不久以前啊，在洛杉矶的世界佛教总部里面所属的寺庙之一的圣基寺内，不久前发生了一个惊天动地的一个事情。就是一位高僧长老圆寂了以后，十几天之后，他的法体居然是脱胎换骨的，大的神变，成为金刚肉身的舍利。那这件事情实在是震惊了非常非常多的人。我们邀请到这一位呢，他是在现场一直在关注参与了这件盛事的华藏寺的住持若慧法师，让他来为我们讲解这件事情的详细的经过，好吧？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确啊，如你所说呢，啊，这个呢是佛教史上呢前无古人的最大圣迹，因为从来没有听说过有哪一个啊圆寂之后呢啊法体能够产生脱胎换骨的大神变。那这位啊能够成就金刚不坏肉身舍利的这位啊圣僧，他就是殷海老和尚。殷海老和尚，哎，是殷海老和尚呢啊，他是一位常年隐修的啊，经常是在深山古洞闭关修行的啊，他是那高人中的高人。那么老和尚呢，其实他是我们呢啊世界佛教总部的金律论三藏的大导师，那么总导师。他本身呢啊自己学问渊博，并且呢教理严明，而且呢他还长是如来正法的教授。那因为呢向来生性淡泊啊，对名利呢不追求，所以呢远离尘嚣，因此呢是长期隐修的。那么他是高人中的高人老和尚。那曾经有一位呢跟随老和尚一起修行的啊上尊大圣者，就看过老和尚他们共住在深山，同时一起闭关。那么看到老和尚的啊九个戒疤呢放出了大光明，照亮了关房。那么老和尚呢，他其实不是哪一个宗派的领袖，他事实上呢啊就是只奉行释迦牟尼佛教法和十方诸佛教法啊，并且呢是只属于佛陀教派的啊一位大成就的圣僧。非常感谢。那么这位殷海老和尚他的成就是如此的巨大，不晓得他的师父是谁啊？好，殷海老和尚呢早年到过很多地方，并且呢修学显密二宗。那么他在晚年的时候呢就依止于南无第三十多杰羌佛，当今世界佛教最高领袖，那么一直跟随佛陀修学。那么老和尚呢他曾经告诉弟子，他说当今世界呢最高最好最无上快速成就法就是在南无第三十多杰羌佛那里。老和尚并且呢得到了多杰羌佛所传授的啊大那个甚深进行灌顶，还有无上顶级的甘露大灌顶。他是解脱大手印合修大悲圣海宏观音的大成就者。感谢。那这位殷海老和尚圆寂之后啊，他的脱胎换骨，他的金刚肉身舍利的大成就到底有哪一些特征呢？他是在2017年1月15号这一天，在没有病痛而且身体健康的情况下说走就走，一秒钟瞬间圆寂。那么在他圆寂之后呢我们有很多寺庙的这些佛弟子甚至这些住持还有法师仁波切，大家呢都围绕在圣僧的身旁，然后共同来持诵南无观世音菩萨圣号。当时呢我们在第十天之后呢就看到了老和尚他的法体呢出现了脱胎换骨的大神变，也就是说呢原来突出瘦削的这个脸颊就变得了丰满了并且呢所有脸上的皱纹都全部消失了，而且呢他的气色非常好，红润，嘴唇也红润，并且面带笑容。那么除了此点之外呢，老和尚呢他的白胡须呢还长出来了，长出了黑须，
并且呢，他的身体呢，一天一天的形象越来越庄严，指甲长长了，同时呢，这个手指头也长长了。那么我们当时呢，还在那里每天都举行三场大法会，那么在众目睽睽之下，大家共同见证了这个事实。哇！那么当时呢，我是很有幸运的，跟其他一些寺庙的住持仁波切，我们可以亲自去触摸老和尚的法体。那么我伸出了手，想摸到的是老和尚柔软的面颊。可是呢，当我的手传回来的感觉呢，竟然呢是像石头、像钢铁这般的坚硬、冰凉、平滑，而且呢，这就像是金刚石头。所以呢，我在那当时呢，心里非常的震撼。对，是老和尚呢，真是最高的成就啊，实在是令我们太赞叹了。而且呢，当时呢，还有很多在场的这些，这个所有的这些我们说的住持啊、仁波切们，他们也跟我同样的反应，那么大家呢都赞叹不已。哇，这个听起来真的是，实在是在佛教史上啊，也是一个特别大的一个殊胜的事情，是几乎是超出人脑可以想象到的一个事实。那真是有这个殊荣可以亲自见证这个事情的发生，很多人都不敢相信世界上真的会有如此神奇的奇迹的发生，佛法的高深真的是令人无法想象的。是的，那么当时呢，像能够达到像老和尚这样圆满的成就，这在佛教史上呢，以高度、以境地，还没有办法再找出一个人来，所以呢，这是令大家非常的赞叹的。那么，并且呢，英海老和尚的圆寂呢，也带给了我们一个非常大的启示。因为他的佛法呢，是归源于南无第三世多杰羌佛，也就是说当今世界呢，佛教正法之中，如来大法，事实上是掌握在南无第三世多杰羌佛那里，也是没有经过改变异化的佛教正宗佛法。所以我们有这个福报，在这个时代羌佛住世，我们应该把握这个因缘，好好的呢来跟随羌佛学习，相信老和尚给我们一个很大的证明，我们大家一定都能够得到最高的成就，解脱这个生老病死苦的束缚。真的是，真的是。那佛家佛门有一句谚语是叫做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佛法难遇，今天已经也遇到了。是，所以呢，我们才一再强调，我们一定要把握这个殊胜的因缘。那么老和尚也给我们指出了一条光明大道，我们呢要好好的遵循那么第三世多杰羌佛，我们呢依照 佛陀的教法好好的学习，相信呢我们大家一定能够福慧圆满。所以我们要感恩那么第三世多杰羌佛，以及那么释迦牟尼佛和十方诸佛。感谢感谢。那我们今天的时间已经到了，我们心里面是非常非常感谢华藏寺的住持若慧大法师今天来跟我们所有旧金山的观众朋友来分享这个殊胜的这个事件。那么我相信我们所有的佛陀，还有这些修行人，还有修佛的人，还有佛教的信徒，听了这件事迹的发生啊，都会心里面觉得非常的喜乐，非常的平静。那也祈我们也要祝福所有的朋友呢，都能够和平、健康、圆满。谢谢您，法师。阿弥陀佛，也谢谢。谢谢您。好，观众朋友，我们今天的节目呢，就到此全部结束了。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会。谢谢，拜拜。